好，我们也要跟大家来报告一个好消息，千万不要有遗憾了。每次在中广有开团，然后呢就秒杀，然后又有最低价的时候，我都会赶快跟我们的听众朋友来做一个提醒。那这一次要提醒的是日食一善好友力的限时团购，直到9月30号，今天9月26号了哈。然后27、28、29、30是礼拜一。好好，不要到最后一天啊，齁，不要到最后一天。那当然啊，这一次的日食一善好友力啊，它的这个重点的齁，重点是在于它有很好的价格，那很好的价格一定要有很好的一个品质，所以这一次有三大足量的成分成为一个大的一个亮点，有超高浓度的日本还原型的 Q10， 还有虾红素，还有纳豆激酶。好，如果纳豆你不敢吃的话，其实我也花了一些时间才敢吃纳豆，但我也不爱吃。你可以不要吃纳豆，但是你可以吃这个纳豆激酶，它不会有一个纳豆齁金价无敌淡薄啊那个臭铺的味道。好，这一次是全新的加入纳豆激酶，可以清除我们健康路上的各种障碍啦。那如果说你在大餐过后，说实在把身体彻底的清除干净，这是很重要的。好，三大核心成分，有人讲说这个333然后就一定都是一样的比例吗？有，每一样都是真的，真正的高效的足量的。而且要特别提醒我们素食的听众朋友，素食者是可以食用的。好，这一次的活动真的是超优惠的。过去呢，我们中广主持人都知道，就只要日食一善这个好友力的限时团购的话，我们都要赶快去抢一下。那把这个好消息也跟我们听众朋友讲，而且除了好价格之外，这次还有送很多东西啊，有送这个胶囊旅行气密舱，这个我也觉得蛮好奇的，到底是什么。好，有好漂亮胶原蛋白饮，这个女生男生都很适合来饮用的。还有好好动跟全新产品那个综合的维他命，所以你看这个满额赠品非常的超值，活动只到9月30号。哦，费勇跟我讲了，就是那个胶囊旅行气密舱，诶，这个很好用，我阿姆有在用齁，我阿姆有在用。好，那我先保密好了齁。好，赶快打电话中广的服务专线 02500-5566,02500-5566 啦。还是要提醒大家齁，保健食品它就不是药齁，如果说你身体有任何状况，你还是要去看医生。可是如果你平常都健健康康的，当然要把自己的身体照顾好，那找到好的产品，足够的分量，好的价格，这个绝对是不变的法则，非常优惠的价格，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稍微留意一下，好，可以打我们的电话02500-5566。好，我们也跟大家报告一下我们今天的节目啊。事实上，我们在大概八月份的时候，其实就很想跟大家来分享一件事情，也就是在我们奥运热的时候，我们看到选手拿到金牌、银牌、铜牌，然后有拿到奖金的时候。我们都会很想要提醒一下齁，就说这些选手你应该做怎么样的一个金钱的财务上的一个处理啊，毕竟啊大家都奋斗了10年20年，有这么不容易的一个成绩，那对于这样子一次性的大额奖金，你到底要月领还是要一次领？好，当然过去的一个讲法就是说，哦，你一次领的话，那你要会投资啊，你要不要被骗了齁。那你如果说这个每个月领像终身俸的一样的话，就是活得越久领的越多啦齁。那除了这个奥运的一个选手之外，大家有没有想过齁，就是我们可能有突如其来的一笔钱，那可能你是预期中的齁来一笔钱。又或者像我很多的朋友啊，最近都可以拿到突如其来的遗产，我讲真的就是他有一笔遗产，而且这个遗产还是不小的一个数字，而且是意外之财啦。那他就很急，就说应该做怎么样的一个处理。又或者你可能这个中了奖金了齁，中了乐透了，有一笔财务，你会做怎么样财务上的安排，这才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因为我们常讲，你方向对了，你速度慢一点没有关系，可是你速度错了，
你方向好，方向错了，速度也不对了，你再快，可是你方向是错的，那你有什么用呢？哈，所以我们常常跟大家讲哈，就是要怎么样的去做一个金钱的思考。好，我们待会会请到敏丽老师跟大家来谈一谈他们做怎么样的一个财务思考，然后借镜给我们，当我们有一笔钱的时候要做怎么样的处理。好，今天的节目我觉得蛮期待的，当然有很多人说要搬板凳了，这个要好好的笔记笔记，因为毕竟有一些是数学问题的。好，今天的本日之最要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大家都很怕机器人，也很怕这个有很多的点餐机，好，这些机器都出来之后，我们人还有工作吗？其实答案是有的。好，欢迎回来理财生活通，跟大家分享一些财经消费的新闻啊。刚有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就是如果机器人问世了，或者是一些点餐机问世了，那到底会不会取代我们人的工作哈？这大概从两三年前我们开始有一些不管是自动化又或者是 AI 人工智慧之后，我们普遍碰到的问题。但我今天看到这个讯息的时候，其实我有点吓一跳哈。好，这个麦当劳哈，这些素食的连锁业者的自助点餐机，说实在25年前就已经问世了哈，这真的是超乎我的想象之外哈，我大概以为就是说，顶多这三五年，好，三五年，可是25年前就已经问世了哈。好，当时呢，就有人预测说，哇，你有这种点餐机的一个设备，那会不会夺走了哈很多人的店员的一个工作？结果没想到，25年之后，他们发现了一件事情，也就是不但厨房的人员要增加了额外的工作，然后顾客下单，那么有更多的一个生意，所以基本上这些人的工作还在，只是做了不一样的工作。那么这个是 CNN 的一个报道，他说呢，餐厅在安装这个自助点餐机之后，并没有因此减少员工，而是把这个劳动力呢转移到其他的任务上去了。好，比方说他们有一些外送订单，比方说他们要协助销售调整价格，或者是加快服务的速度。所以呢，广设这个自助点餐机，他们并没有让收银员啊，本来有收银员啊，有第一线的一个服务啊，他们是没工作，没有你去做其他的事情，甚至他们设立一个叫客户体验主管的职位，也就是当我客人走进来，例如 me 我不会的时候呢，那他就会协助顾客来使用这个自助点餐机。好，这看起来哈，就是增加了送餐，增加了订单，而且这个餐厅的业绩不错，然后呢有一些餐厅的劳动力呢做了重新的分配，看起来都不错。但是呢也有这个大学他们的一个研究哈，那么就跟大家讲，你要小心这个自助点餐机呢，当然会带来正面的效果，但它有没有负面的影响？他说有。他说你有没有发现到，当顾客发现后面有人大排长龙的时候，他们在点餐的时候会倍感压力，然后购买的餐点会减少。诶，我觉得我会，就是我如果在操作的时候，我要一页一页这样滑过去，然后我就发现我后面排的人越来越多，会来越来越多，或者是有人会不小心发出这种的声音，不耐烦的声音的时候，其实我就随便点一点，然后就赶快结束了哈。那可能是我点的速度的可能只有一半或者是更少了哈。那另外就是他们也要提醒哈，就是说如果顾客花费的时间更长，体验更差啊，或者是点餐机故障损坏，那么他们可能就不愿意再使用这个点餐机了。所以顾客的使用还是非常非常的重要的。好，这个是自助点餐机啊，这个25年了，工作并没有消失，我想这也宽慰了很多人的这个职场的一个心声，都很担心说，哎，工作是不是被取代掉。所以后来越来越印证一件事情啊，就是说工作是会这个被取代，是因为你不
会使用这些机器，又或者是你是拒绝学习或者是拒绝成长的。如果你愿意学习的话，我想你的工作不会被取掉，你可能换其他的工作。好，另外呢，我们这个大家是不是咖啡迷啊？如果你是咖啡迷的话，你可能就会觉得有一点压力了哈，因为这几年当中一直有一个新闻讯息出来，就是咖啡的价格要涨价了，因为世界最大的咖啡生产国就是巴西。那么巴西呢，遭逢70多年以来的严重干旱，那么气温也飙升到平均值之上，所以咖啡豆的一个产地的收成就下滑了。那另外呢，全世界第二大咖啡生产国是哪里？第一大巴西，其实我知道，但第二大，我不晓得我们听众朋友有没有知道。这个是常识，我真的不知道哈。越南哈，哦，我想说，哎，怎么会是越南？好，越南其实也碰到了气候的问题啊，所以明年起这个咖啡的一个价格可能就要受到很大的一个波动了哈。那这个越南呢，他们也是因为哈这个经历了干旱，好，干旱，然后呢，包括了这个干旱之后呢，通膨也是创了新高，然后呢，这个不是只这个越南哈，不是只有干旱这个问题哈，因为巴西它是干旱嘛，然后气温飙升嘛，然后我看到这个媒体的一个报道当中，对于越南的琢磨蛮多的哈，他说越南在几年前哈，还是因为那个咖啡的那个植株因为严重。重的霜冻，然后大量的枯死，所以你想想看啊，它一下干旱，一下又有这个霜冻，好，然后呢，那个这个巴西呢，还有野火，好，就是哇，野火这样烧，所以造成很多咖啡豆农的产地呢，都受到严重的破坏了。所以现在看起来，明年的价格，好，明年的价格可能就会有飙升的一个压力了。好，一点半了，我们来看看台股的表现。台股今天要做怎么样的观察？后市有什么需要留意的地方？我们今天要连线的是万宝投顾的执行长赖建成，赖执行长。执行长，请说。在联准会官员将在未来几天发表谈话的情况之下，加上 PC 数据将要公布，昨天的美国股市呢观望心态还是比较浓厚，只有科技股呈现小涨。当然呢这个台北股市今天还有亚洲股市早盘呢都是呈现走高的态势。最主要呢日本股市目前是大涨的超过 2%， 这个陆港股呢近期也在宽松政策的情况下有所表现。但是台北股市呢似乎呢拉高之后呢有点拉大出小的一个情况。今天台积电虽然小涨了10块钱，那联发科也呈现上涨了超过 3.6%，但是很多中小型个股反倒是有点开高走低。最明显的呢还有航运类股呢也是开高走低。今天的长荣海运呢还出现翻黑的情况。其他的万海、阳明也涨幅也呈现收敛。整个轮动的速度比较快的情况之下呢，盘面上的主流并不明显。而且呢今天早盘强势的一些个股呢纷纷都留了一个比较长的上影线。代表说这个逢高拉升之后呢，还是有一些短线上的一些获利了结的卖压。因此呢外资的态度就很重要。毕竟呢外资最近在期货方面呢空单还是呈现增加。而且呢台积电重新回到1000块钱之后呢这个上下波动可能会比较大一点。因此呢在这个9月底之际呢很多呢涨多的中小型个股呢是不是有筹码凌乱的情况，大家可能要特别去留意。当然呢换个角度来看，第三季财报还不错，或者基期比较低的一些个别股呢，其实今天盘面上还是有一些买盘来做进驻，包括像 AI 族群里面的散热族群呢今天就相对整齐。IC 设计呢也有一些低阶的买盘。所以呢只要位阶点够低业绩面还不错的话，基本上整个这个获得市场上青睐的一个情况呢会比较明显一些。对于在传产方面呢近期可能震荡的幅度会比较大一点，要特别去留意呢这个电价会不会涨，那相关的一些能源股是不是能够在这边接棒包括了重电、线缆跌升之后能否来做一个反弹，都是后续要去观察的一个重点。
好，欢迎回来理财生活通，我们持续跟大家来分享一下这个国内外重要的新闻。我们两点钟的时候跟大家来谈一谈啦齁。当然我们想要谈的就是借用我们奥运选手，那么在国际上这个为国争光之后，当然国内有国光体育奖章还有奖学金的一个颁发的办法齁。那当然有金额不一样嘛，你金牌银牌铜牌不一样，那它可以有两种选择，第一个你带一次把它领掉，第二个带你就是终身俸啦齁。那这个也跟过去我们碰到劳保的议题其实很像，就很多人都会问说，到底我要一次领完去投资呢，还是说诶我就是月领有一个基本的保障。那因为呢金牌银牌铜牌其实奖金不太一样齁，不太一样，起码这个金额就不一样了嘛。还有每个年纪也不一样齁，有一些这个选手说实在的很年轻，人生还很长，所以我们待会会借用这样的一个案例好好的跟大家来想一想齁。其实我这个节目做到现在哦，就很多听众朋友都会跟我们讲说，哦，原来齁投资不是只有工具而已，而是要花一点心思去思考一下，齁我自己到底是怎么样规划齁我的这个人生的，到最后才是工具的问题。工具不能够解决你的问题，可是你的观念你的做法才可以真正的解决跟落实你的问题。所以我们待会会借用这样的一个案例，一个一个的跟大家来做一个思考。你应该要想想看齁怎么样把你的钱这个好好的齁运用在你没有工作收入了，好，之后能不能够源源不绝的供给到你上天堂之前的一个花费。那这个其实非常非常的一个重要，如果大家都通透了，那你就比较能够知道该怎么样帮自己的财务来做一个打理。我们两点钟的时候一起来关心这样的问题。好，有看到一个讯息啦，也是跟听众朋友来讲，因为刚好我昨天也接到这个数位，好，这个数位部，好，数位部，那么给我一个 email。 那我觉得这个消息我觉得蛮好，就数位部真的是有动起来齁。因为呢他数位部就发一个信告诉我说，现在他们已经有要求齁业者，那么要在通知之后24小时移除齁可能是诈骗的广告。那如果你业者不配合的话，情节重大者可处1亿元以下的罚款。这个我真的觉得给他拍拍手齁。对，费勇说开个罚让我们看一下吧齁。不过这是我昨天就收到，然后我今天也有看到新闻说这个诈骗广告一堆，然后平台必须要在24小时内下架。啊，如果你真的不配合的话齁，你是要一直处罚的，而且是按次处罚的啦齁。那现在总算对于平台业者齁要落实这个广告的一个，我觉得是实名制的一个做法了啦齁。那现在包括啦什么 Google 啦、YouTube 啦、Line 啦、Facebook 啦、这个 IG 啦、TikTok 都齁，听说数位部都有这个发函了齁，那赶快就要进行这个打诈齁的一个做法了。那未来齁，未来就是规定说你这个如果被知道是造假的，你赶快要下架要移除，如果你没有配合的话就给你罚钱了。好，那当然呢，我有看到一些这个案例哈，就是还有许文龙先生说免费赠书3000本的书籍啊。真的我觉得他们那个写手真的很会写，你知道吗？他就写说，将来如果我走了，不要为我造墓，办一场音乐会就够了。好，赚钱的目的是为了享受幸福，第三代不能够花我一分钱。好，大家好，我是奇美创办人许文龙，我从事公益事业多年了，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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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名额有限，先到先得哈。这你还假冒许文龙，当然也有假冒那个黄仁勋的啦，那个也是写得很真实啦齁。好，所以这个诈骗广告平台必须要赶快下架，我倒是乐见其成啦齁。因为之前数位部已经有因为我以前也跟他们检举过啦，所以他们就
就有这个 email 的一个往来。诶，我昨天收到信，然后今天再看到这个讯息，所以我也请大家齁，就稍微留意一下，诈骗真的非常非常的多，不管是爱情的，不管是这个网络买东西的，又或者送你书的，送你什么的，那都是假的齁，都是假的，不要轻信啦齁。好，那我当然也希望就是数位发展部硬起来，真的办个大案子让我们来看看。因为现在有讲24小时之内你就必须要移除，而且要限制浏览，然后停止这个播送。好，所以看起来是有雷厉风行。好，看看能不能够办个大案子来让大家大快人心啊。否则你看诈骗已经行了一个新兴的产业，人类跟人类之间真的都不再信任了。我不是有朋友就跟我讲，我就跟他们讲说我最近想换手机，他说你干嘛换，你这手机根本就假的，我打电话给你什么时候接过，我说你不能从你想要打电话的地方打电话给我，因为我只要看到不认识的电话我就不敢接嘛。那除非说我今天你是我的这个朋友，你一定有我的行动或怎样，你如果打那个行动电话我确定是你的话，我当然会接。可是有一些电话我真的不接，即便我装了 Who's Call， 好，即便我装了 Who's Call， 其实大部分都会标示出来是什么地方打出来，可是有一些还是没有办法公布的，这也让我觉得很困扰。之前我订了一个餐厅，然后订完之后呢，隔没两个礼拜之后他取消我的订单，那我觉得很莫名其妙，你怎么可以取消我的订单呢？然后我就打电话过去，我说你为什么要取消我的订单？他说那个夏小姐，我那个打了好几次电话啊，您都未接电话，所以我们不得已只好取消。他回答的非常的客气，可是我心想，我说你打电话给我，可是你们并没有出现餐厅的名字。我说这应该是你的问题，因为现在诈骗这么多，我其实都不接电话的。那后来我朋友知道我这件事，你就跟我说，哎，你就不适合做这种秘书的小秘的工作。他说以后这种工作还是换人做好了。好，你看人跟人之间不太信任，不接电话，那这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因素呢？你看就是诈骗非常多，你就很怕说你接到一个诈骗电话，然后你就掉入了这个陷阱当中，你当然都不要接。所以我朋友都笑我说我这手机要干嘛用的齁。好，这跟大家来做一个提醒，也希望这个打诈的一个专法齁，总算可以看到一个比较接地气齁，比较落地的一个做法了。那是不是能够赶快上路，赶快办个大案子，这个很重要。好，另外我们来看看国际新闻啦齁，大家都知道非洲的波扎纳它是全球齁这个钻石的生产国齁，它跟俄罗斯真的就是第一名第二名啊，非常非常的大。那虽然它是一个钻石的一个生产国，可是因为钻石的价格不断的在下跌，所以在国外的一个媒体当中呢，也报道了说，哎，现在波扎纳也陷入了非常苦闷的状况了。一来是他们还是有发现到这个世界最大的钻石原石，那估计的价值大概有4000万美元，哇，4000万美元，这新台币十几亿啊，十几亿。可是还是很难扭转这个国家所碰到的经济的一个困境。好，那当然钻石对于这个国家的经济是非常的重要，所以他们有很多的采矿专家，也有很多的历史学家，然后呢也有很多这个集团，那么希望透过钻石能够带动经济的一个发展。可是现在他们碰到什么样的问题呢？就是人工钻石出现了，那全球的钻石的一个市场化像自由落体啊，听说从2022年以来钻石的价格已经下跌 30% 了。那他们也讲说最大的市场当然就是欧美。好，那欧美的一个订婚戒指当中呢，两枚就有一颗就是人工钻石。我以前好像很多年了，我有看 Netflix 上面有的那个钻石好像的一个纪录片，好，那他也在探讨就真的钻石跟假的钻石的一个差异。你肉眼看不出来，你分析也看不出来，一样闪亮亮，可是你心里难道不知道吗？其实钻石象征的是什么？大家能够接受假的钻石吗？
好，我们持续跟大家来分享一下这个国内外重要的新闻啊。这个钻石啊，钻石是女人最好的朋友哈。我不晓得大家可不可以接受，就是你的婚戒是一个人工钻石，好，人工钻石。我们不要讲假的好了，就讲人工钻石好了。因为现在就是天然的真钻，我们刚刚讲了，价格是从2022年以来已经下跌30%了哈。这当然冲击到了波扎纳，就是非洲这个全世界好钻石生产国的一个经济。当然国内他们也在讨论了，说第一个好这个人工的一个钻石市场的确好冲击到他们的钻石的一个价格。那另外他们也认为说钻石的产业前景其实是恶化的，所以波扎纳是不是要有一些多元化的一个发展，然后推行一些商业的改革。好，那是不是在其他的产业也要出现一点经济的竞争力？不然你只靠钻石的话，那真的是无力可回天了。刚刚在广告时间，我还问费勇说，你可不可以接受你的婚戒是这个人工的钻石啊，就不是天然的钻石啊？哈，就真假来讲的话，你可能认为我们天然的就是真的，然后这个人工就是假的。好，费用说无法接受，我结婚一次而已，我怎么可以接受？不过说实在的，我觉得我自己看钻石啊，我也觉得说它因为天然，因为稀少，然后你会觉得那个是爱情的可贵哈，或者是仪式的一个重要性。如果就算你再大的，可是它是一个人工的，是一个假的，那是不是我觉得那个仪式感就少了很多。就像说我们很喜欢买花的人，大家就不会去买假花，你总是觉得他们说诶，那个你看那个花，那个假的跟做的跟真的一模一样，那个叶子然后那个花瓣，可它就不是啊，它就没有那样的一个香味，它的触感就不是，所以你的心里就会觉得那不是，所以我也不能接受我也不能接受假的这个钻石或者是人工的一个钻石。好，我记得以前这结婚的时候，当然这个没有钱嘛齁，没有钱你当然就买一个这个碎钻小钻，有钱了我觉得换一颗钻石，我觉得这在婚姻当中还是一个很重要的宣誓啊。好，我们来看看齁，就是到底人工的哈，还有就是我们讲的这个不是天然的人工的假的钻石，到底在哪里做呢？在中国，好，在河南，好，好，这个河南呢，他们是用人工培育出来的，听说是用这个种出来的了哈，它是用这个金刚石的单晶，然后呢去合成一块，然后有一个什么顶压机，然后去模拟天然钻石的高温高压塑形的一个过程。那一克拉齁，这个毛坯大概5天7天就做出来的，而且他说品质高，颗粒大。好，那在从这个1963年中国就开始在做齁这个人造的金刚石了。那么到2022年他们有一个中国的培育钻石团体标准，齁总算长出来齁这个非常这个精致，好，而且可以媲美这个天然钻石的这个人工钻石了哈。那当然呢，他讲说，我们种钻石就要让消费者实现克拉自由，也就是克拉自由。对，你看以前我们没钱的时候，你哪有办法？你只能买个几分几分的，买10分、20分、30分的，你哪能够那称得上这一克拉就已经不得了了齁。那大家也知道钻石，假设说你今天，假设我随便讲了，你一克拉如果30万50万，你两克拉并不是100万齁，两克拉可能就已经要超过齁这个好几倍，因为它的难度更高嘛，因为那个要找到这么大的一颗，那你3克拉更是齁快速的一个跳跃了。好，那当然我们过去有讲过，就是说到底这个真假之间的一个差别，不过我觉得克拉自由倒是蛮有趣的一个说法，对于年轻人来讲，还有他们觉得欧美市场当中啊，就是不用再因为要这个没有婚戒结不了婚，或者是这个得不到这个大家的一个祝福，现在你要几克拉就有几克拉，全部都给你了。好，这但
看在这个某种商业行为上来讲的话，是一种克拉自由。可是女人心啊，那这还是无法接受的吧？哈，我不晓得大家能不能接受。好，另外来看看名牌之间还是有哪一些的问题呢？名牌之间还是有血汗的内幕。最近就发现到意大利米兰有16座的工厂，他们都说哈，这个雇佣很多的移民，然后呢，工作的时间这个很长，他们痛诉这些名牌要的都是一帮的奴隶啊，这个蒂尔啦、阿玛尼啦都遭殃了哈。那有很多的移工讲说，为什么我们不能够像合法的工人一样，一周工作5天，每天工作8小时，他就说他帮这些名牌的皮革配件在做事，简直就像一个奴隶一样，一直做，从来都没有停止过。好，这个过去在有很多的名牌好都有出现这样的一个控诉的问题，大部分啊齁，这些名牌并没有齁，并没有正面的去回应这样的一个问题，因为他们都会说我没有。为什么？因为他们大部分都是在雇用承包商来做，所以就母公司来讲齁，就比方说这些名牌的母公司来讲，他会说我没有做这件事情，可是也许就是他雇用的承包商有做这样的事情。那其实在几年前应该就有很多的大厂牌对于这个承包商齁或者是供应商都有明确的规定跟这个标准了齁。所以呢，一般来讲只要出现这种血汗的事情，我记得以前就有这样的新闻出来齁，雇用童工，然后劳动的一个剥削，也就是给他们的钱很少，时间很长，没有得到应有的一个报酬。而这些只要在控诉之后，大部分的名牌厂商都会终止齁，终止这些合约。所以这一次如果又有这样的一个状况，我想大概也是承包商或者是供应商的问题啦齁。这个大概血汗这个部分，我希望在这个文明的世代当中应该要被这个杜绝齁，被杜绝。好，另外呢我们来看一看啦齁，就是这个 Amazon 齁， Amazon 的 CEO， 那么他有写信给他的一个团队啦齁，那当然有提到了齁，有提到了他怎么样回顾他在 Amazon 这个期间当中呢，他待了27年，然后他希望齁每天要致力于让客户的生活更简单更美好。好，然后他也提到了哈一些思考的这个方向了哈。他说呢，希望能够有正确的组织，那么来带动团队的责任感跟速度。那他的写的这个信当中也有提到哈，就是说要创建一个官僚主义的信箱，也就是说官僚主义就是你如果对于公司的一些流程或者是一些这个架构好，你觉得有意见的好，你觉得没必要的，然后你就直接写信来我就会处理，好，我就会处理。所以他写这封信，我想他是要跟他的员工好好的谈话，然后要怎么样实践一下他们公司的企业文化，然后他们怎么样的更无缝的一个接轨。然后呢很多人也关注到一件事情了齁，就是说他也发现到你不用每天都进来上班，他说在疫情的时候你也没有每天都在办公室。他就说如果你的孩子生病，家里发生紧急状况的时候，你都可以选择在家工作。我想这句话应该是给员工信当中员工最有感的一句话了。好，这里是来 Radio 中央流行网，欢迎再回到理财生活通第二个小时的节目现场。我们现场的特别来宾已经到了齁，今天大家要好好的搬搬这个板凳了，好好来听听我们这一集的节目了齁。那当然这一集节目说实在我们很早就要跟大家来讨论一下了，那么在奥运奖金出
出来之后呢，很多人都在考虑说，哎，选手应该要怎么选？要选这个终身的月俸制，还是一次领，还是去投资，哪一种效果会比较好啦？那除了奥运选手之外，可能也有很多人会认为，如果我中了一笔奖金，又或者我得了一大笔遗产之后，我应该怎么样思考这个比较大笔的一笔钱？我们今天就要好好的跟大家来探讨一下，从我们行为财务行为或者是财务的一个规划上面，要来做怎么样的一个安排跟思考。先欢迎一下我们的好朋友，专业 CFP 财务顾问陈敏丽，敏丽老师你好。云芬好，各位听友大家好。好，我们要跟大家来聊一聊，其实在8月份奥运落幕之后啊，就很多人在讨论说，哇，那个金牌那个选手齁可以拿多少钱啊齁，然后到底要月领，因为月领是终身哦，月领，而且说实在的运动选手很年轻，对，就好羡慕啊。那有人讲说啊，月领啊，或者拿出来投资啊，当时就有很多人在做讨论了啦。对，那当然，没有说不对，也没有说不好，只是我们很想要从你的那个口中啊，跟大家来分析一下哈，到底要做怎么样的一个思考。对，我很喜欢运分的这个问题，是做怎么样的思考，对，而不是怎么样选。很简单，因为怎么选就反正就两种选择而已嘛。对啊，对，他刚一来就考我数学问题。待会要不要来考考大家？来考大家啦，而且你也可以公布一下我的答案。OK，OK， 你们是很聪明的。好，所以其实呢，选项很简单，只有两种选项。但是最终你看，你只会你的答案也只会落入这两个其中之一。对，可是就算是同样是选单笔领两千万，或同样是选月领125,其实可能背后的理由都有千千百百种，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要讨论的真的是怎么思考，比较重要，好，怎么样来考虑有哪些变数应该要来影响这个决策，因为说实在，如果你要找这些文章，你在网络上找，有很多人也评论过了哈，也建议过了，对。但我刚刚讲过了，就是你怎么去思考这件事情很重要。像我考虑到就是说，哦，年轻真好，你看选手这么年轻，他可以领多久啊？对，好，一个是你说懂投资的人，哎，你一样啊，年轻真好，那我单笔哇，我可以复利50年，对吧？啊，哎，跟我现在已经才50岁了，才拿到这2000万，我可能只能复利20年、10年，也不一样。对，所以年金呢，其实不管是对单笔或对定时定额，哎，其实都是正数，哎，都是正数，是哎，对啊，不见得因为这样子你就月领会比较好，哎，但是你若加表面上的钱会，你会让你有这种感觉。哎，什么叫表面？表面上的钱，就是说你从账面上来看啊，你2000，你不管你30岁还是50岁，你就是从政府拿到2000万，对，对不对？可是如果说你是月领的话，125,你若是30岁开始领，领到60岁的时候，你一个月125,一年是不是150万？然后呢，30年是不是领到4500万？哦，然后你如果是50岁，真的，因为这我们台湾这样好像还没有看到50岁的奥运选手，但是这次来讲有啊，你有没有看到一个华裔然后的桌球选手？有没有代表？对，欧洲他已经从中国退役嘛，对，后来就嫁给老外，有没有？对，然后又继续打。而且我觉得他这个标题很可爱啊，快乐阿嬷。对，快乐阿嬷。打桌球，你知道其实他年纪也跟我们差不了太多。哎，你是真正阿嬷，我还没有。你好歹也是姨妈，你要躲去哪里啊？快了，好，希望快了。好 ，anyway 呢，就是如果说真的是50岁的快乐阿嬷领到这笔钱，他领到60岁的时候才领10年，你是不是才领到1500万？对不对？所以从这角度来讲，你就会觉得好像越年轻，然后领定用月俸领，是不是越划算？对。这个都是从账面上面来看。对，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天来讨论的是，第一个是人性上面，从生活规划面怎么看这个事情，还有第二个，如果你把货币时间价值加进来的思考的时候，其实账面上的数字也未必是准确的。对，好，所以我们要先从哪里谈？从生活考虑面，还是从财商面？数字面，生活考虑好了，生活考虑面，这比较大家就会觉得比较容易亲近了解，亲近一点哈。从生活考虑面来讲，不管人家给你多少钱，重点是你现在面对的生活，你现在跟未来面对的生活样貌，跟你的财务状况的需求是什么？对，例如说，
你现在有非常急需要还债吗？嗯，你有没有因为过去因为练奥运，甚至你自己还花自己的钱请教练，然后你也没有能力去帮家里赚钱、嗯、然后或者是说你的父母是背债的，然后这对你来讲你是一个孝子，然后这对你来讲是很重要的、嗯、家人就是你很重要的，好，或者是说你现在正要新婚，对不对？好像李阳正要新婚，然后呢是不是有面临说真的要买房子、嗯、那原本根本完全没有自备款，嗯，然后现在呢有如果有一笔这样的一个单笔的给付进来，你可以立刻就可以成家，立刻可以买房。嗯，你有没有这些非常急迫性的单次消费、单次花费的大笔金额的需要？嗯嗯，对嗯，我觉得这是第一个考量。对，如果没有。好，如果没有急于还债，嗯啊、那么其实你的生活到方面呢，其实就是一个正常。你接下来可能是继续当一个选手，或继续像李阳的话是会转为一个叫这个老师、嗯、教师职，嗯，他就会有固定的收入，嗯、对不对？嗯，然后呢，但是并没有单笔的一个花费的需求，你就是正常的生活。那这时候你其实呢，单笔进来，说不定反而是一个。有人形容说，你说不定你的好运还变成你的厄运了，哎呀，对不对？对对对，因为你可能蟑螂、蚂蚁、老鼠很多，就是很多。你这笔钱对你来讲很有吸引力，对其他的人来讲，难道不是很有吸引力吗？嗯嗯嗯、很多的卖房子的人、卖基金的人、卖保险的人，他们都来骗你，对你的钱，全部都出现了。或者说你自己没有负债，但是你的有没有家人不那么亲近的，就是父母以外，嗯、因为父母跟老婆是我们顺位上要优先照顾的家人嘛，嗯嗯、对不对？优先照顾的，嗯、那其他的成年亲戚，嗯，堂哥堂姐，我只是举例啦，就是比较二亲等、三亲等、四亲等的亲戚，会不会有他们在负债中，他们在当业务员，然后他们都来了，嗯，所以你还要除了你的需要，如果没有这样单次性的需要，第二个你要考虑的是你的个性。嗯，还有第三个是你的家庭环境。嗯，刚刚家庭环境就是我刚刚讲的，你没有这样急迫性的需要，可是你周围的亲戚有很多这样急迫性的需要。对啊，对啊，你知道我们之前还有一个看到一个外电新闻啊，因为一个很有趣，我们就把它变成我们的新闻，你知道？对，就是他中一个乐透嘛，哈，结果他的亲戚有远房亲戚啊，就跟他说你要必须帮我还债。哦，对对，你必须帮我还债呀、啊，对呀、啊、对呀、啊，天哪，对啊，那然后有这种事啊、嗯，他就觉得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人生啊，后来很多。很多网友就跟他说：“你应该把这个那个亲戚封锁了吧？”对，嗯、没有错。所以我们刚刚一层一层的解构过来嘛，哈、嗯，就第一层是你自己有没有这样子急需要或重大的财务支出的需要。好，如果没有，那你要第二个思考是说身边哈，对，身边好友，没错，身边的亲朋好友，如果你真的选择单笔的给付，嗯，你会不会身边的亲朋好友啊？涌上来，不管是欠债的需要，或者投资的需要，或者是销售给你的好需要，然后的诱惑。嗯、OK， 那第三层的考量是你的个性上面能不能拒绝？嗯，你耳根子软不软？嗯，对，因为有的人是他人有需要，但是我态度站得很稳。嗯嗯，对，没有人可以从我的身边拿走这些钱。嗯，对，但有些人就是耳根子很软啊。嗯嗯，对吧？好，所以这些都是排除，这些都是先不考虑说哪一种做法好。其实讲实在。的话，两千万当一定有两千万的价值。嗯，如果你没有急性的花费的需要，两千万做单笔，比起你把两千万分成分批进场，那从财商从投资学上来讲，当然同样是两千万的总金额来说，一定是一次性的单笔的复利效果比较好嘛。对 对，因为全部两千万都开始有完整的期间可以投资嘛，而且本金又大嘛。对，本金大、嗯、没有错，但是这都是从数字上哦。嗯，数字上对不对？嗯嗯、好，从数字上，如果两千万的单笔跟两千万分期进场，嗯，对，嗯、好，嗯，好。那接下来我们刚刚讲人性上，生活面考虑，如果先讲这样暂时告一个段落的话，嗯、从财务上来讲，你问题是，如果你这时候年纪就有影响了，嗯、我们刚刚为什么讲年纪？嗯、如果你三十岁开始分期领的话，嗯、你不会，如果你顺利，即便是顺利先比到60岁好了，嗯嗯、到60岁的时候，其实你的总理金额也不止2000万了。是啊，是啊，已经是4500了。嗯 嗯, 嗯，对，已经是4500了。嗯、那你所以呢，你有你的钱进来呢，你还有第二个选择是什么？就算同样是比投资的话，你其实是总投资金额是4500万，定时定额。嗯。嗯
嗯，哎，大家观念就知道吧，哈，这个数学还算好算，因为待会就会比较难算一点了。我们先休息一下。好，我们持续跟我们的好朋友啊，陈敏丽敏丽老师来谈一谈啊，因为我们刚刚讲这个用奥运金牌2000万为例子啦，哈，就是说如果你终身月领的话，你30岁领到60岁的话，你那个账面就是4500万了，对，比你2000万来讲的话，其实多了非常非常的多嘛，哈，对对对，所以终身月领就是你越年轻，你可以领的越久，你就会觉得哇，很划算呐、啊。对，但是呢，我觉得这里我就要特一件事划算的这件事情哦，要看两个层面。第一个层面呢，其实我刚刚要先表达是说，你如果月月领，你其实总领金额会比单次领高。嗯 ，OK， 嗯好、嗯，那这个是数字上第一层你可以建构的概念。对，对好、嗯。可是呢，真正的划算，我觉得重点不是在4500比2000万大。嗯。不是为什么、嗯嗯、因为你若考虑到货币时间价值、嗯、其实你每个月领的12万5它的购买力是越来越低的是是所以比数字的价值的时候其实不能比不同时期的总金额、嗯嗯、我只能说这是第一层次所以最简单的比较先有个概念、嗯哦、4500跟2000万、嗯、但是你不能够说这4500就是比这2000万有价值的多 对, 对，为什么因为你这个是12万5到后来30年后的12万5其实是只相当于现在的一半的价值嗯嗯嗯嗯，好。如果你用七二法则、嗯，你用七二法则，通膨率如果用3%来算的话，24年72除以3，那就是24年，你的物价就会翻一倍，哇！或者是你的购买力就会跌一半。嗯、所以你现在125000可以买得到的东西，在如果通膨率3%的状况之下。24年后就已经剩下一半的价值了。嗯嗯，如果通膨率2%的话呢，是36年后剩下一半的价值。嗯、所以你看，我们现在在讲三十年，大概是如果通膨率2%多，嗯，好，那你的这个125000的30年后就剩下一半的价值，这还蛮合理的。嗯，通膨落在2%跟3%之间。嗯，所以其实你的4500万到时候的价值，其实也大概也约当现在的2000万。所以差不多、嗯、但是月领最大的价值所以不是4500是2000的两倍不是、嗯嗯、最大的价值是什么是当你老到80岁90岁的时候还有金流进来啊虽然没有现在12万5这么大嗯就算是打折再打折、嗯、好吧打一半再打一半有现在的3万块可是你要想是你80岁的时候还有如同现在的你80岁的你还有3万块进来80岁的你说60岁你可能还可以找工作、哦嗯、我们现在60岁还在工作、哦、对不对嗯好、嗯哦、但是你说80岁的时候诶真的有难度嗯对吧真的有难度、嗯、而且80岁的时候的你退休金照说已经越花越少嗯那个心里面的安全感跟安全度都是越来越低的嗯所以如果80岁的时候还有金流这件事情才是最重要的嗯所以比我们要思考退休规划我常常提醒大家就是说第一层次的确是要去努力的是说我要在我退休的时候存到一笔钱对对但是第二个层次就是我第二阶段就是我要努力的怎么样在开始退休之后我还能够把这一笔存到的钱我选择的工具或我运用的方式是还能够创造好的金流嗯嗯是到80岁90岁都还有收入理财收入进来嗯而不是只有一点点银行利息嗯这会让我们这笔钱可以撑得比较久嗯安全感会比较够嗯安全度也会比较高嗯对所以月领最大的价值我觉得不是在比数字而已对对而是在持续终身有金流这件事嗯嗯嗯对就是钱要有进来对不对能够确保你晚年的一个生活这个很重要 对, 对那我觉得当然我们的那个金牌选手很厉害就是拿两次、嗯、那我想要问一件事情就是我看到这个题目的时候我很想问一次啊就是说当然呢我们的选手好像是选择月领对两次都是月领啊，好，所以刚刚费荣讲说，哇，这样领起来蛮爽的，大概是我们那个部长级啊，部会首长级的一个收入、嗯、是，而且他们现在还有教职嘛，哈，对对，看起来是我觉得是很保守稳健的一个做法，嗯嗯、但一般人你有没有想过哈，就是会选择嘛，一个就是月领，一个就拿去投资、嗯，大家会觉得这两全其美的方式，对对不对？对，可是这样对吗？因为每个人的想法其实是不一样，每个人生活的方式也是不一样。你刚刚讲的拿去投资是指说。领单笔以后拿去投资还是月领以后拿去投资都有可能啦对嗯都有可能
对，好，那我们先看讲说，我们刚刚先分说，如果领月领跟领单次的选择，我们看我们有没有都讨论完。好，第一个是我们刚思考到说，考虑你的这个你有没有大笔的资金的需求嘛？好，第二个考虑到说，你真的领了大笔的资金，你又没有要去用掉，那你可能选择投资，对不对？你选择投资的时候，你就要小心的是什么？就是你自己有没有这样的投资力？投资的知识、投资的经验，你有没有处理过200万、300万的经验？对，如果你没有处理过200万、300万资产，怎么去投资的经验？你现在突然要处理2000万的投资，那其实这就是一个难度。对对，那这时候也就会遇到我刚刚在前面讲到的挑战，会不会很多的业务员来卖你储蓄、卖你投资、卖你房地产？你会不会？你有没有这个能力去做选择？这是要思考、要小心的。好，如果是单笔投资，好，那再来就是说，你人生的阶段的目标，好，如果不是现在要花钱，其实基本上都是未来。既然都是未来，不是急需现在要出一笔大笔的，那其实我觉得月领就没有什么不好。因为你它只是加，但是它可以帮助我们加速存钱。例如说你虽然要结婚，但你没有一定急着现在就要买房子，又缺自备款，或者说虽然有缺自备款，可是你看哦，多了这120,000，你一年多150,000，你其实只要存两年，是不是也存到300万自备款？对不对？所以如果你能够愿意慢慢的规划，其实月领仍然可以带领你去完成，甚至加速你完成你的目标。那么所以这是我们先把单笔选择单笔跟选择月领先讨论到一个段落。那也许我们待会接下来就来讨论说，同样是月领，诶，那我是花费还是投资？哦，好，对吧？然后考题也就要出来了，我们先休息一下。好好好，我们持续要跟我们专业的财务顾问啊，这个 CFP 啊，这个陈敏丽老师来谈一谈。因为我们谈的是数字，大家都会觉得是划算的一个方式啊。可是问题是，这些数字都跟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的。我要确保我的这个生活品质，对不对？然后我要确保我的人际关系，对不对？总不能到时候有一笔钱以后，要不然就朋友很多，要不然就是没朋友了。对，你会暂时以为朋友很多，因为应该说朋友很多，朋友很多自认为是你的朋友的朋友都来找你了。真的，而且有人讲说啊，有了2000万还要烦恼什么？烦恼可多嘞啊！接下来该怎么做？而且说实在，我最近有很多的朋友，其实他们就是忽然有一笔遗产，那也很烦恼哎。啊、对对，以前我协助过一个客户，他也是因为就是领了一笔遗产，然后就。50岁就提早退休了。但是真的去试算的时候就发觉说这笔遗产如果放在银行里面他还真的撑不到他90岁。哎呦。因为即便有3000万，一年花150,000，20年也花完了。对，所以不管年纪跟不管年纪大年纪轻，不管你的资产有高还是低，其实够不够用还是相对于说你有多少日子要过，还有你一年花多少钱。对，这两件事来决定。诶，那回过头来我们刚刚有讲过了，就是说到底要用这个整笔的金额去做一个投资，还是说你每个月都可以拿到125,000，对不对？你125,000当中你扣掉你的一些费用，你还可以存一点钱，对，然后再去做投资也可以。 对哪一种方式有什么样的一个优缺点，或者是适合自己的个性呀？好，我觉得个性来讲，其实我们其实可以从李阳选择可以看得很清楚，就是说你或者说你可以用它来想象，好，就是你用2000万去做投资，跟用每个月125,000，就算12万去做投资，你认为他们的个性差别是什么？单笔投资反映的是什么？单笔投资，我看你心脏得强一点啊，对不对？就算你买了护国神山，对不对？如果它从1000跌到800,对，你可能压力就很大。对，你的2000就是打8折嘛，就是1600万。所以我们可以很直观的就可以来明白说，单笔投资反映的是你的投资的性格，相对来讲是比较冒险、比较积极。对不对？对，你可能期望说，你看到的是那个单笔，如果赚了20%的时候，一个是125,000的20%，就是说多赚50,000，一个是2000万的20%，对，好，你可能看到的是机会。对，好，例如说这几年的机会 AI 的机会，然后你可能是乐观的，个性是正向乐观的，或者说你是有投资经验的，你知道事实上长期来讲股市事实上就是一个高风险
但你也看得到高获利。嗯，对嗯，但也有可能是投机心态。嗯，你真的觉得说，哇，我觉得现在 NVIDIA 就是很棒，嗯嗯，台积电就是很强，嗯，这个时候不进场待何时？我这个时候应该要集中火力，鸡蛋不要放在，我看准了，我鸡蛋就不要分散了，我要集中在同一个篮子里。嗯，对，好，所以这个都是反映的是你的，我不知道是反映你的高知识，还是高积极，还是高乐观，还是高冒险性格。嗯嗯，对，那要小心的就是很多人事实上是高冒险，但是低知识，嗯，就是自己经验跟知识事实上是有限的，但是呢，这个自认为风险承受度是很高的，嗯，那这就要小心，或者说他认为风险很小，嗯嗯。就是低估风险，不知道风险的底在哪里。是啊是啊，我上礼拜访问那个周冠南呀，嗯，老师嘛，老师出一本书嘛，哈，嗯，他就说人最大的问题就是过度自信。对对对，所以如果能够承认自己其实是会有盲点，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棒的自信。嗯，所以话说回来，就是从人性上面来讲，我觉得单笔投资，你如果你过去真的没有处理过200万、300万、500万的资产管理的经验，嗯嗯，那我觉得这是一个蛮大的挑战，是要小心的，嗯，是要小心的，嗯。好，那再来从数字上，从财务效益上面来讲，当然我们也可以建立一些的观念跟知识是什么？就是说，如果同样是2000万，你分年领只能领到2000，跟一次领到2000，就纯粹先不考虑人性，就投资市场都给你同样的回报来讲，嗯嗯，那当然是单笔的投资效果好嘛，嗯，对不对，嗯？因为一口气一开始就进。长了，好，这我们刚刚讲过。可是呢，那月领呢？我们刚刚讲过说，月领如果终身给我们12万5，12一个月12万5，持续给30年的时候，事实上你是会有陆续可以领到4500万。嗯，那，嗯，如果你真的都是转投资的时候呢，那其实你总投资金额是4500的。嗯，不过我也要提醒你哦，不要以为说那这个投资效果就会是2000万的2倍，因为我们刚刚讲过这是分年进去的。嗯嗯，所以你的最后一笔12万5可是只有投资一个月嘞。如果你30年后结算，有没有？你结算的时候，你的最后一笔进去的钱才投资一个月。啊，对对对，你的倒数第二笔12万5才投资2个月。啊，你只有第一个月的12万5是有长期投资30年。嗯，嗯，可是你若一口气进场2000万，你是整个2000万都投资30年。嗯嗯，所以我真的去用这个财务计算机去算的时候，非常有趣的发现是什么？如果你这30年的平均报酬率是，嗯，年化平均报酬率是 7% 的话，嗯，其实过去我们的 S&P 500跟0050如果拉20年的话，其实平均报酬率是有 7% 的。哇，这么高啊。对对对对。结果呢，这两个投资方式呢，一个是本金2000万，嗯，一口气进去，嗯，一个是分年分月投入，嗯嗯，但持续投入4500哦，嗯，4500哦，嗯，结果最后30年后谁的累积效果高呢？对，敏丽就问我这个问题，对对 对, 对, 对，大家来猜猜看，你有财务计算机吗？或者你先凭直觉？你凭直觉。好，好，那我们现在假设大家猜完了哈，一定现在大家可以这个回应哦，嗯，票选哈，结果呢，居然是定时定额会高，对，你看居然对。高一点点，但只高一点点，几乎打平。哦，嗯嗯，几乎打平。但如果6%的话，如果6%报酬的话，定时定额高比较多。对对。如果意思就是说报酬率再高，比从六趴拉到7%的话，你的单笔效果就更强了。嗯，因为一口气有30年的7%。嗯，你懂意思吗？嗯，嗯，对。好，所以如果你的报酬率是要到7%30年的时候，这两个是差不多打平的。但是不要忘记啊，其实政府在30年后还要继续给我们钱。嗯，还会继续给我们钱。嗯，对。所以就投资效果来讲，其实呢，定时定额也不差。嗯，对。嗯，不过重点还是回到你理财不是只是为了投资，然后拱在那里都不用嘛。嗯，嗯，所以第一个问题还是回到说你的用钱需要啦。对。对，你的用钱需要。好，所以我们刚刚已经讲过说，如果你没有大笔的用钱需要，嗯，但是人性难测，人性难对抗，不管是外面会有很多人来吸引你诱惑你，第二个是你自己耳根子软不软，你能不能经得起别人的吸引诱惑，你有没有能力判断，如果考虑这几个综合因素，基本上除非你有大笔的资金要运用，嗯，否则的话我基本上还是鼓励大家就
比较安全导向，慢慢领吧。好，你其实你会有一些你的想法，而且你认为比较稳健的方式，但我们一般人会认为说，那直接把这个钱锁住，锁在两个地方，一个保险，一个房地产，哈。那你觉得各有什么优缺点？我们待会讨论。我们先休息一下。好，我们持续要跟陈敏丽啊，敏丽老师来谈一谈，因为很多人认为说，那如果投资哈，跟你月领的这个效益其实差不多，又考虑到你的个性的话，那我们接下来就在想，一般人会认为怎样，你知道吗？就是我一大笔钱进来，就像你的朋友，他可能你的客户嘛，哈，他有遗产进来，他们大家都还会想两个方式，第一个就是房地产，我的硬资产我就把它锁住；第二个就是保险，保险当然有很多是把钱锁住的，要不然就是短缴型年金也可以领回来的。那这个都可以把钱锁住吗？可以保值吗？也可以说可以，也可以说不可以。好，还有第二个就是说锁住，重点是说锁住到底对你来讲是你最重要的效益吗？这才是重点啦。好，是不是锁住都没有关系？重点是你是那个需要被锁住的人，还是锁住对你来讲会未来会有危害的人？例如说年纪轻的人，我常在提醒说，年纪轻的人是不适合所有的钱都被锁住。因为很多小资族不是一开始就买很多，因为不懂投，想要储蓄，但又不懂投资，不敢投资，所以呢，就觉得说，那买长期性的储蓄型的保险，可以创造好像创造比定存好的利息，但又帮我锁住钱，强迫储蓄，对。但是呢，我说强迫储蓄没有坏事，对不对？可是呢，结果你这么年轻，你所有如果你锁住的钱是你所有能够储蓄的钱，完全让你都没有弹性，结果你这个过程当中突然要结婚了，突然生小孩了，突然本来要生一个就是冒出双胞胎了突然要买房子了突然要怎样了，对，突然家人近亲家人生病了，有没有？那这时候锁住钱对你来讲反而是很大的问题，因为你生活当中还有很多的变数，然后但是如果年纪大的人，你其实有身上有1000万2000万，那这么多的钱你完全都让它是开放的弹性的自由运用的，那对你反而很危险啊，你反而要把钱锁起来。我能理解，对不对？你知道刚好有一个朋友，你看他多有钱，他一年可以缴那个保险金，好像缴几百万，3-400万。对，他就一样，突然，突然他的小孩要结婚，突然他想帮他买房子，突然要解约，对，一损失就是200万哦。没错。所以为什么要从理财规划的角度去看待这件事情？就是说，当你要做一个这种闭锁期比较长，或者是说闭锁你要解锁的罚款会比较重的一些金融工具，例如说像储蓄型保险就是闭锁期比较长，好，什么叫闭锁期比较长？它不是强制说你不能解，应该反过来讲是说，它其实闭锁期是我们自己算出来的，是因为说它没有强制你第一年不能解啦，所以它的本质应该是说，你若短期之内解约的话，你的惩罚性比较不能说惩罚，你的解约金会比较低。对了，那这个解约它不是故意惩罚你，而是说它的收费里面把一些收费摊提到前面几年，所以因为这个合约基本上是一个长期合约，所以如果你可以走完那个长期合约，你其实这个超过定存的效果就会出现，可是如果你突然要用钱，对，那么你就会必须要承担那个解约的损失的后果，所以不是这种工具不能买，而是说你必须要把一些短期需要弹性的理财的资金要先想清楚，先预备好，还有口袋更深的钱再来把它锁起来，所以它是适合高资族，把太多的钱要把部分的钱锁起来，但不适合太年轻的钱就把它硬锁起来，对，所以同样道理，你刚刚讲到说，如果我真的领到一笔钱，所以你现在指的不一定是奥运金牌选手了，因为奥运金牌选手你可以选择不要领啊，对不对？那如果你是拿到遗产的话，你没得选，就是拿到了嘛，对，就是一笔钱了嘛。那接下来就第二个考虑，说到底要不要把它锁起来？对。那我觉得第一个就是你要先思考，你有没有短期之内还有需要用钱的需求？你这笔钱锁起来以外，你有没有其他短期之内的紧急预备金？有没有保险买够了没有？短期2年内的花费，3年内的花费有没有钱花？如果这些都 OK， 那你这笔钱是你多的，你又怕很多人来跟你借钱，很多人来给你做金融投资，你又看不懂，那这时候你可以考虑把用房子来把它锁起来，很好啊，对不对？好，或者是说你已经是中高龄接近退休
剩不到十年了。嗯，那么其实就开始要思考的不只是赚钱，而是是怎么样创造现金流。嗯，你已经预备十年后就要退休了，你的工作收入要会降低甚至归零了，那你开始要创造现金流了。那这时候这笔钱，如果而且你如果还有其他的投资，也就是说这笔钱不是你唯一的投资，不是你唯一的一笔财富，是你多的。嗯，多的钱，很多人有这个思考，我觉得是不错的。嗯，就是说我正常工作正常赚来的钱，我正常投资，我照我原来的理财模式，这笔钱因为是我继承来的，是父母留给我的爱。嗯，所以我不想要去冒这么大的风险，啊，因为我不想要把父母给我的爱赔掉，啊，会有那种会对不起父母，给还会比较珍惜。嗯，有就有两种极端的想法哦。有些人的个性是说这笔钱是多的，所以我拿来圆梦。嗯，我拿来圆梦，我花掉，我败掉，我都不足都不可惜，因为反正是多的。Easy money, easy money, easy go。对对 对, 对，是那但是有些人的想法是说，这笔钱是父母留给我的，是他们胼手知足存下来，对对对，自己没有花完或者刻意留给我的，嗯，不管透过保险金还是他们日常的节省，嗯，留给我的遗产是留给我的爱，所以我要好好珍惜，嗯，因为它有意义。所以你选择买一个房子，或者是说这个房子甚至说是或者是跟父母有关联的，是他的故乡或者他住过的地方点点点，或者说只是因为把父母的爱给我的遗产留下来，用一个房子，实体的房子，我以后住在里面，我就可以感受到父母的爱。嗯，那我觉得基于这些想法去把这笔钱锁住，那我觉得很好。嗯，这时候你要在意的已经不是说这个房子以后会不会涨，嗯嗯，因为你在意的是把它留下来的这个本金留给你这笔遗产，嗯，转换成一个形式，是是是，转换成一个形式，你可以纪念它，然后你可以觉得你把它保存住了。嗯，这时候意义会大于数字。嗯嗯嗯。所以你看，我们只是觉得说锁住，当然就是怕被骗啦，嗯，好，或者是，这也当然也是一个好处，对对，或者是说怕被你刚刚讲亲朋好友来借了，你到底借不借，或人际关系的好跟不好，对，还有就是为了生活的保障，对对对对，嗯，对，所以这几个方向都可以去思考的。那如果为了生活的保障，你当然也可以思考是说，你要去检视是你自己的收入来源，嗯，足不足以养家，嗯。嗯，对，你需不需要这笔钱去加惠于你自己养家，或者是增加你自己的风险保障，增加你未来的退休，嗯，安养的一个可增长性。嗯，对，好好，那这些都是要考虑的。你为了我们的节目哈，然后听说在逛街的时候还在想个数学题目，然后要想到最好的方式，听说有比较稳健的方式是你认为可行的，待会跟我们分享一下吧。我们先休息一下。好，我们现场的是我们专业的CFP财务顾问，也是我们的好朋友陈敏丽敏丽老师啊。我们刚刚在跟大家来聊一聊啦，就是从奥运奖金开始来谈起，但人生说实在有很多钱，过去其实我们有提过那个劳保年金的问题啦，大家要把自己的那个脑袋想清楚，然后你自己的个性，还有你的朋友是一个什么样的属性，我觉得这个也蛮重要的。真的。不过说实在，我们刚刚在广告时间有稍微聊了一下哈，当然就是说我们都是以金牌为主嘛，金牌给的政府给的，不管是月领的方式或总金额都很高，银牌也还算不错，但我觉得铜牌稍委屈了一些哈，就月领的金额其实并不高，然后一次领500万，所以我就很想问你说500万我干嘛要不要一次领了以后我自己去投资算了。对，其实高与不高不是用那个绝对值去看，嗯，好，高与不高，我们刚刚会在感叹说那个铜牌相对比较不高，是指说它相对于单笔的比例是不一样的。对对对对对，好，因为金牌如果可以领2000万，然后月领125000的话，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个政府给你一个永续债券，然后你就永远领债息的概念。对对，那用这个概念去看那个债息率的话，你其实12万5相对于2000万是7.5%，可是如果用银牌呢，可以月领38000，对不对？嗯 嗯，然后相对于700万的单次领的话，对，你的这个利率呢是6.51%。对对对。可是铜牌呢，单次领一次领是500万，嗯，月领是24000，嗯，你去24000去除500万的话，就只有5.76%，比例是不太一样的，对啊，比例是不太一样。对，好，所以我才问你嘛，500万干脆拿去投资算。嗯，对，如果是铜牌的话，这就可以好好考虑。对，因为500万的，一来是他如果刚好拿来当房屋的自备款啊，哦，也还蛮刚好的。对对对。那如果投资的时候，你面对相对于2000万，你的那个
压力跟贪婪跟那种心理压力的考验也相对小一点点。对。但我觉得答案还是没有绝对的。是啊。还是回过头来是说你自己的投资个性还有你自己的生活上的需要。因为如果月领毕竟是一个底气。对对。是一个底气，是一个安全感，就是一个终身都有现金流的概念。好，那我觉得也未尝不是好事。那至于说如果你月领回来，哎，我们刚刚是先跟大家比说纯粹说如果全部都投资会如何，但是我们讲过其实理财是面对生活的需要，所以生活需要还是最优先考虑。如果你其实像因为像有些的金牌选手也未必像李阳一样立刻现在就退役转教职啊，有些选手事实上他其实还是选手身份，他的日常收入还是不高的，好，他还是很有生活上的压力的，或者他甚至还有过去的学生贷款还没有还清的，那其实月领进来你其实是可以不见得是全部投资也不见得是全部花掉，你就可以把它当作是你多的一笔收入，那么所以合并你原来的收入一起来看待的时候，你其实就是你的生活预算也可以比较充裕一点了，同时你也可以有更好的投资预算。对，也就是说这笔钱进来你可以把它拨成说一部分是例如说是补充你过先去盘点你的保险买够了没有，好，可以拿来做一个保险费的预算，那一部分是你平常增加的生活费的预算，那一部分是你的投资的预算，对对对，好，生活先顾好了。对你基本的生活先顾好，对对对，先确定生活有没有先顾好，如果说你现在的生活费就可以够用，那当然是鼓励你这个12万5就拿去做投资运用或者是储蓄运用的综合版。好，如果你是还没有做过这么高额的怎么讲，没有做过这么高的投资经验的人，或者是没有过去没有太长的投资经验的人，那你也可以选择说一部分先定存起来，一部分做定时定额嘛，或者说一部分是用这种比较这种所谓的养老险性质或者是储蓄型保险的性质，然后一部分是用定时定额，对，这个都可以，对，好，所以如果说你按月领的时候你是可以这样去分配，如果一次领的话就是我们刚刚讲到你有没有一些现在就要实现的财务目标，还债买房的自备款，如果有我觉得这是比较值得的，比较值得去考虑一次领啦，如果你是考虑全部两千万领来做投资，我觉得这真的是风险蛮集中的。对。那你也帮大家算过了哈，就是说如果有一些金额去做一些不管是单笔的或者是定时定额投资的话，其实你人生很长啊，在30年之后它可以累积的退休金也是非常的惊人的。对对，就大家都忽略时间这个效益，时间价值没有错。如果你月领12万5你全部都投入去做定时定额投资的话，如果 6%30 年，诶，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我其实在节目中有讲过一个魔术数字很好记，就像刚刚前面讲七二法则也是一个魔术数字，好，那么现在再给大家一个魔术数字呢，魔术数字的概念就是如果你用定时定额投资30年，年化报酬率是 6% 的话，你每个月投资一万，你30年后就会累积到1000万。哇，对，如果5000就会累积到500万。那你如果累积10万呢？如果月定时定额10万呢？哈，30年后就是1亿。如果12万5呢？金牌选手如果这12万5全部都去定时定额呢？30年后就会是1亿2500万。对，那如果说你是用定单笔2000万去做30年的话，到时候就只有1亿1400万，就是单笔会少一点，定时定额会多一些，如果7%的话，这两个就都是1亿2500多万，哇，都是1亿5000多万，都是1亿5000多万，对，好，所以用定时定额30年是非常好记的数字，你投资0050也好 S&P500 也好，时间拉长，时间拉长，请注意时间拉长，对对对对，时间真的是一个关键，可是大家都是看得很长做得很短，这真的是我们最大的问题，这才是要注意的。好，今天非常谢谢我们敏丽老师，谢谢谢谢大家。